今天我们安装一个楼梯踏板啊，我们身后这里是一个铁架的钢架的楼梯，连踏板的全部都是铁板的钢板的。今天呢，我们就给这个楼梯安装楼梯踏板，安装实木的楼梯踏板。好，手上拿的这块是竖的部分啊，竖板，还有横板。相看都是铁板，看起来比较突兀，看起来不是很美观啊。我们这里还有一把楼梯扶手，因为安装时候来时得先把它拆下来，把踏板装上以后再把它回装回去。安装楼梯踏板呢，我们从下往上装啊，平时我们安装楼梯扶手从上往下装。开盖，先装第一块竖板，我们都做成了奶奶灰啊，铁灰色，跟客户这里的实木地板搭配，看一下。客户实木地板是浅灰色的啊，我们楼梯踏板也做成浅灰色。安装铁架的比较简单啊，我们打上胶啊，要拧上支钉固定。我们打胶的目的一个是粘合啊，还有一个是减少它的这个异响，因为铁钢架的楼梯就经常会有异响。我把楼梯踏板装上以后，它会变成那边的样子，看起来跟现在明显的高上来。然后再用楼梯。好了，我们经过一番操作，现在从正面看啊，我们的楼梯踏板效果出来了。这里我们做了切割啊，我们这里是预留柱子啊，铁艺安装的铁艺柱子啊，我们还有踢脚线啊，靠墙的踢脚线还没有安装。还有侧边，还有从边啊。这边看我们非常扎实啊，本来是钢架楼梯啊，它会有异响，才会有异响。这个楼梯踏板装上以后啊，因为我们背面打了胶，把很多的胶起了反出这个，所以每一个踏板都没有异响啊。这块没有固定，这有异响。其他的都固定好了以后都没有担心的异响。好了，今天工作内容就做到这里了。由于我们到时间相对比较晚，今天没能做完。我们欢迎明天继续关注我。明天把侧板封上，把踢脚线安装好。这工程就完了。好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好，继续关注，拜拜。